渣女经历了些情感的挫折，走不出来了，要我安慰安慰。你怎么知道我最擅长安慰人呢？终于等到今天了，蜀中有善口记者，名为世态钥匙头，今日吟一首呆头赋送给你，吟得好，把离谱打在公屏上。蜀中有诗，其名为驼，驼者善口记，驼有素质，其名为鹅，鹅者妇人之人，酒被伤饮，今只被渣女所伤。驼日思夜想，夜不能寐，决定放手一搏，为子吐气，母子同心，其利断金。呆则变，变则通，通则久，今老实一死，做渣男一死，人固有一死，或死于希尔顿，或死于万豪洲际，等死死于儒家汉庭锦江之心可乎？死于疯狂蝶乱乌云楚雨可乎？死于十万海里翻云覆雨可乎？死于花前月下缠绵悱恻可乎？未交一字千金不悦乎？何为交？妾为交，女子皆为交，人人好交则天下太平，人人呆头则天下大乱。勿以交丑而不为，勿以交美而为之。交在于精而不在于多，君在于盟而不在于勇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，为聊天而立心，为约会而立命，为牵手即绝学，为刷牙开太平，走马观花，拈花惹草，身侧有美人，乍暖还寒之时，正可摘花。三杯两盏淡酒，怎敌他晚来刷牙？花过也，正伤心，正是旧时相识。满地白纸飞机，疲乏也，这次第整一个妙字了得。难过也，今亦老，人生苦短，风过无痕，得瑟潇洒一回真，收得真心在己身，劝君今夜莫消沉，早成者未必有成，晚达者未必不达，愿君能得一心人，携手日暮到清晨。此时来为呆头赋，今日倾尽心求雪。全文880字，字字价值千万金，尔等八万呆头子，三年岂不为妾奉？提上弹幕投个币，日后皆为陈塘供，若舞涅槃从。